来得到机会的话，可能就比较困难啊。他昨天也是单场三出了五次的火锅，打比自己在进攻端也能有所贡献。虽然他是欧洲球员，可是他是来自加拿大。哇！麻辣追魂锅，杨金明把球救回来，补一个三分球。钱克宁给到大 B 一个转身放倒了 Liggins， 能够轻松摆进。哇！看到大 B 的成长，林世轩的跟防做得相当到位，阿吉并没有太多机会。大 B 面对 Q。强势的单打禁区，想要绕出空间反手得分。哇，这个脚步做得很漂亮啊！在对抗之后，大 B 转身要一打 Q 是一个 N1， 计算加法。哇塞！后面有一个拉链拉下来是不一样的人。目前为止，第一节也得分上双了。力换谁球完全偏掉，进攻篮板掌握在大 B 的手上。哇！错，永胜今天这个外围其实不能放哦，不过这边偏掉了，今天第一次外线出手 miss， 哇，大 B 在篮底下投进，这边跟杨国伟学一个身体的对抗，大 B 在篮底下拿到球，两分打的强势，大 B 也不会因为他进攻端消耗比较多的体力，在防守就有所松懈了，要面对的是唐瓦士在篮底下。你看他这个情况并不是很理想，只有够20投5中，只有25%的命中率。他马上在高位，海燕来做接应，接入 ，A 四快攻又来了，吉尔贝克联盟的主攻王，抄走了钱可尼前场的快攻机会，三打二选择要他的，结果球断飞了，哇塞！就在台湾可以看到这样子的球赛哇！不过七两罚中一 ，Higgins 在单打，左手怪杰比了一下往禁区，看大臂的麻辣火锅。对，一回来你就可以看到那个差。哇！现在大臂身兼控球后卫啊！哦，带球一条龙倒地了，忽悠大臂。要注意自己的犯规麻烦，目前。